在过去的这个土质时代呢，是个体为主，是竞争性比较强的。进入到水平时代后，我们要从这个个体思维开始进化到团体思维。现在呢，身心灵崛起，灵性觉醒是要走非常非常深层的。你开始在运用在你的现实生活，或者是说你在想事情、你在谈事情的时候，都可以开始去谈比较深层的，比较是关键核心的问题。你好，我是东京小姐丽卡。在过去的3年呢，我让自己从完全零存款的一个单亲妈妈，到现在呢，我已经人身自由、财富自由，拥有自己的一个学院。我是使用改变我们身心灵全方位的能量，让自己呢变成一个事事心想事成、什么都很好显化的神奇幸运体质。所以，如果这也是你想要的话呢，这边按下订阅并打开小铃铛，我会带你越来越好的。我们已经进入到新地球了，很多人对于新地球可能会有个概念是说，所以我们进入到新地球之后呢，宇宙爸爸还是地球妈妈就会给我们更多的爱跟光。我想跟你说，它只是一点点你认识的。事实上呢，进入到新地球最重要的2个字是进化。这个进化是进步的进，不是我们讲的那个 cleaning。我们从之前的土之时代，2025年开始呢，更着实的进入到水平时代。在日本，我们是讲水之时代，这样子的时代的转变，都是一个进化的一个过程。之前土之时代代表性有金融啦、土地啦、制造业，在过去的这几十年，它的代表能量是阳性能量，或者你可以说是雄性能量。每一个想的都是个体为主，每个人呢都会想的是自己会是比较多的。你想想看，又是金融开始突然间的崛起，土地行业、制造业，每一个行业这些相关的都开始在崛起。男性能量更发挥到是可以主控整个全球的，表示过去呢每一个人的那个竞争心态呢都是比较强的。在之前，其实呢，当原始人类文化开始出来的时候呢，其实并不是以雄性能量为主，而是以雌性能量、母性能量、阴性能量为主的。所以像非常非常非常以前的日本 Himiko 那个时候的日本人呢，是女人是为王的，女人可以有很多的丈夫。像非常古早的时候是女性能量很强的，后来呢转化了变成男性能量或者是雄性能量。在进入到2025年之后，那个更深层的女性能量跟男性能量要进入到一个平衡、调整、统一合一的阶段。首先 AI 科技，我们接下来要开始去透过 AI 来去净化我们的整个生产效率，还有我们的整个全球的服务系统。再来第2个关键字就是重质不重量。现在在做的东西有没有？当然也是会有以量取胜的，但是你会发现不知道为什么老是会发生一些状况，让那个量生产不出来，然后呢一直在强制性的要去走量产的状况呢，开始转移到是重品质。特别是现在呢，身心灵崛起、灵性觉醒是要走非常非常深层的。所以为什么我从3年前开始 YouTube 的时候，我不断的在教大家去挖掘潜意识。你开始在运用在你的现实生活，或者是说你在想事情、你在谈事情的时候，都可以开始去谈比较深层的、比较是关键核心的问题。在过去的这个土质时代呢，是个体为主，是竞争性比较强的。进入到水平时代后，我们要从这个个体思维开始进化到团体思维。所以呢，怎么样子的人会比较容易成功，是懂得去互利互惠，懂得去合作、去联盟，去以团队的利益为优先考量的人。如果呢，在这个过程，你有一些小声音说，可是人家会不会害我啊？我要拿得多一点啊，等等之类的，这样子的人呢，会很容易接受到宇宙他给你的考验。要进入到这个水平时代，我们的内在男女能量调和的这一个过程哦，不讲新团队好了，所有不健康的，所有不再服务新地球的，所有该觉醒但不觉醒的，还在那边不想要觉醒的那一些人呢，全部他都把你一一的挑出来了。过去的这3个月呢，我发现他做了一件事情，他把虚的阳性能量把它浮出水面了。比如像一个男人，他看起来好像是非常的光鲜亮丽，好像在社会是一个成功胜利组，非常的有他的权力实力在的，但是他背后真正的人格的实力没有到
到这个样子，他呢也渐渐的在揭开这一些人的真面目，因为他已经不适合了，他已经不再适用于接下来这个新地球。我们现在看到的很多像日本之前的杰尼斯的这一些啦，其实我们的身边的这些虚的阳性能量的人，他不代表一定是男性哦，也有很多是阳性能量过强的女性，她做的事情是肮脏的，她也会让她出来。我最近是看到异色档案里面的 DK， 她又被那个邪教的女教主告了，她也就是属于是女性，但是她的阳性能量过强，但是她的阳性能量是虚的。我发现台湾的企业有一个状况产生，在台湾呢，目前为止很多怎么2、3年前没有听过的人，现在呢2、3年后都在 IG 啦，在 YouTube 啦开始崛起，然后开始分享很多关于商业的事情，关于管理的事情，关于理念的事情。他们觉醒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可是延伸出接下来有很多的状况，就是呢，下面的人跟不上他们的速度，或者是呢，基层人员或者是中阶层的管理人员呢，其实是很想要进步的，但是呢，他们的上层格局还不够大，然后限制住他们了。接下来呢，这样子的公司呢，2025年的前半段就会出很多的问题，然后呢，要么就是下面的人呢自己出来开公司，或者是也有可能因为反而下面的人比较有能力，带着之前的客户，带着之前的员工呢独立出来。我不能说它是一件丧失道德良心的事情，我觉得现在的社会是有能力的人才是强者。接下来会出来更多，我们在找职业这一块啊，真的是理念非常坚强，新一代的企业主会不断的出来。如果你们在现在的公司呢，觉得说已经成长到了一个限制了，你还想要再挑战的话，我会建议大家去找像这样子新的很有理念观念的，然后很有系统的企业主的他们的公司里面呢去重新找工作。或许一开始会不舒服一点，但是呢它是帮助你发挥自己专长的一个新阶段。刚刚是讲关于说现在的企业方面，那么我们个人要如何去让自己在短时间内做到有效成长、有效进化。我要来跟大家分享3点。第一点就是逼迫自己进入到高效率的学习环境。比如说像我3年前，我就是不断的花钱投资自己进入高效率的学习环境。最近呢，我还投资了200多万，然后进入了一个商学院，它可以帮助我做出一个目前为止亚洲没有的新的商业系统，会帮助我进化，是可以让我不得不脱离舒适圈的。现在有很多，比如说还没有钱去投资自己啊，进入到这一个高效率的学习环境，或者是说还没有时间，我们如何可以让自己本身是开始进入到高效率的呢？我很彻底的实践了5WEH 法。什么是5WEH 呢？5W 就是 Who、When、What、Where、Why， 谁、何时、什么事、何地、为什么，以及 How 如何。如何去运用这一个5WEH 分析法呢？去落实哦。首先，我们可以先去问 ChatGPT 说，我想要认识高能量的人，而且这些人呢，都是收入、事业都比自己走在前面的朋友。我现在人是在哪里的？我有哪一些活动可以去参加，或者是我有哪一些分享会，我有哪一些资源是我也可以去共享的。这个就是呢，开始去落实。第二个可以帮助我们在短时间内呢，去让自己很快速的进化，就是不断的输入，不断的学习。你还要做的是不断的学习之后内化，把你想到的，把你学到的，把你感受到的输出来，马上输入，马上内化，马上输出。我比如说像格雅维斯好了，我就问格雅维斯说，接下来你要如何大量的输入？那我就直接问他说，你跟谁输入？你去学什么东西？然后格雅维斯就回答我说，我在 YouTube 上面我看曾宝仪的影片，看张秀秀的影片。那么我再继续给他明确的指示是呢，你还要再多看几个人的影片，你必须要让你的每天早上起来就是学习的状况。学习了之后呢，你马上把它内化，把你学到的，把它用影片的方式分享出来，或者是以直播的方式分享出来。那一般人听到这边就说好，我知道了，我不会这样子做，我直接当场问格雅维斯说，那你什么时候直播？我就是透过第2点跟第1点呢，再让我的成长规划师，让我的团队呢，在短时间内必须要让自己成为高效率的体质。第3点要
要适时的跟自己的心对话，调整自己心之所向，不是只是一直强逼自己，还是要停下来去聆听自己的心，这个是不是我想要的，这一个我有没有找到动力。我就讲我们另外一个学员的例子好了，有一个我的爱徒，这个女孩子她对自己要求非常的高，她对自己非常的用心，她从我第一次开课就一直跟在我身边，跟到今天。在这个过程呢，我也看到了我们的这个宝贝啊，她有经历过人生的低潮，她也有重新调整自己的能量，到现在呢遇到她一个非常疼爱她的男朋友，但是呢不知道为什么她却一直没有办法拿出动力来去做她认为她该做的事情。比如说是她想要每个礼拜要播一支影片，她也想要做多少的1对1的咨询，想要让自己在1年之内呢财富自由，辞职掉现在的工作等等等之类的。这个女孩子遇到瓶颈是呢，我知道我必须要做，我也都有在做，可是不仅我做的没有看到我期待的成果以外，我已经找不到任何动力了。那其实每一个人遇到这样的状况呢，是宇宙他在跟你说，你应该要去停下来，去跟自己的心对话。通常呢，会有这样子情况的人哦，都是因为你在追求的东西，它不是你真正想要的。极大的可能是因为呢，你在追求的这些财富自由的样子，你限制他财富自由的样貌，它是真的你内心或者是你灵魂想要的，还是它是为了要证明自己的价值才产生的？我也是好久好久没有看到我们的这一个宝贝哭得这么可怜。我们认识他都是非常的坚强，然后现在他遇到这个人生低潮，我就问他说，过去的2天灵性生活节呢，我看到我们的这位成长规划师呢，他真正喜欢的，他喜欢站在第一线，喜欢去跟人家接触，以一个陌生人的角度来去破冰，来去打开对方的心，来去让对方很安心的进入到这一个当时的展场。我告诉他说，你不用再去想说你要去做自媒体，你要去接很多的个案，你都不用去做这些，你去休息一段时间。为什么我一开始要创办这个东京小姐学院，是因为我想要让每一个人可以在这个学院里面工作的时候，是发挥自己的擅长就好，不用去强迫自己要去补足自己的短板。当然该去学习的要去学习，可是每个人天生就有自己擅长的地方跟不擅长的地方嘛。如果说你是一直很努力很努力，可是呢产生了拖延啊，产生了怀疑的话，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 sign， 表示呢宇宙它正在帮助你去重新看清自己的内心，重新的去调整自己到底要什么，不是去证明自己的价值，是其实没有任何人去肯定你的价值，可是我也有权利去追求我灵魂真正想要的，就往这条路去走就可以了。那接下来4月份是一个什么样子的能量动向呢？我不认为它会越来越平稳，他说一切都还在看大家的造化，如果大家进化的快，就可以越快进入平稳期。缅甸的地震它只是一个警讯，可能更大的灾难来的可能性很高，而我们必须要有危机意识，我们才能够进化。但是呢，台湾呢跟日本呢又太有危机意识，那太有危机意识会发生什么事情？就会太多的框架。不过我们要做的是，在这一个太没有危机意识跟太有危机意识的中间去取得一个平衡。你会发现，其实我们在人世间啊，我们在修炼的，我们在这一个3D 世界体验的，就是在这个2元对立里面呢，去学着包容并从中取得一个平衡点。其实也就是我们的灵性能量开始在提升，进入到一个觉醒合一的一个很高的阶段。那接下来会发生在哪里？我没有办法讲它具体会发生在哪里，可是它会发生在一个最多框架、最多压抑、最多恐惧停滞太久的一个地方之后，你会发现怎么身边的人忽然间很容易爆炸，反而平常是好好的人，然后忽然间就变了一个人，那个都是压抑过久的，那都是一触即发的。我们来看现在的你有什么压抑的情绪，或许是你自己个人没有去意识到的哦。那我来问几个问题，我需要大家呢以第一时间、第一直觉的来回答我，简单的2-3个字来回答我就好了。首先就是最近这么多的新闻事件里面、社会事件里面，让你感觉到最有情绪、让你感觉到最愤怒的是哪一件事情？比如说黄子佼的事情，比如说像是凯凯的事情，比如说像是 Andy 的事情，有立法院的事情，金秀贤的事情都出来了哈。你发现自己投射在这一件事情上面的情绪是什么？是愤怒吗？是不安吗？是焦虑吗？是恐惧吗？第二件事情啊，
你发现你这一个情绪是有的。那这一个情绪，我再深入的问一下哦，是这一个社会事件产生的时候你才有它的吗？你会发现不是对不对？是其实在我们的生活周遭平常的一些小细节上面就已经莫名的有这一些情绪了，对不对？其实不是只有这些社会新闻出现我们才有不平，我们才有焦虑，我们才有恐惧，我们才有愤怒的，不是，是从我们平常生活上面就已经有的。你会发现其实我们不只是对这件社会事情，而是我们对于身边的很多的人，对于很多的事情没有呈现的话，也会投射出这样子的情绪。所以你知道吗？原来压抑在我内心过久的情绪就是这一个感觉，它从来没有得到缓解过。你以为你没有就没事了，不是，你只是无意识的把它压抑下来而已，不然它不会简简单单的因为一个人出现，因为一个社会事件就把你压抑过久的情绪又引上来。所以我们要去做的不是说我们要帮凯凯做什么，每个人要去做的是去处理我们刚刚打出来的这一些我们终于意识到的情绪，它是在什么时候被种下的，它到底被压抑了多久。你知道这些情绪呢，也是我们会发送出去的能量频率，而且它会发出去的能量频率的强度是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在几万倍强。如果你发现你投射在这个事情上面情绪很大的话呢，就是我们要先去重新的去挖掘了。所以呢，如果你对于这一方面呢想要继续再深入了解，我在过去呢有开一个金钱方面的免费分享会，那你可以免费收看。2025年我们现在遇到的能量是怎么样子的？接下来呢，怎样子的人呢会很容易在这个2025年马上财富显化？但是怎样子的人呢会很容易流失金钱？以及呢这一个潜意识的能量，我们要如何去向下挖掘？最后呢，我也有带一个冥想来带大家去疗愈自己，让自己呢去先净化自己的心，才能够去净化我们的未来的人生，好不好？